今天做个红烧羊排吃，开始峰哥，先把羊腩割下来，哥我来，先切羊腩，羊腩的红烧吃可好吃了，羊腩就像五花肉，看，红烧吃可好吃了，哥这羊腩切的费劲，羊腩就这样，里边有那个肉膜，哦，筋膜。 打人要吃两块大羊排，一块就够了吧，姐夫？这不苏亚弟弟来了吗？多煮点儿，哥，这一块大羊排就够了。儿子，把这收起来吧。那是多快？ 锅热了放豆油，有热了放冰糖，好了好了倒出糖汁，糖做出来了羊排放，羊排火了火了翻炒一火，哎，这个时候放葱姜蒜，好了好了。 再放点熟烟熟鱼把椒，再放点干辣椒，再放点大料盐，放这条，再放点生抽，好了，再火热火了，翻炒翻炒。弟弟可以倒水了，好嘞。好了，弟弟，呃多出两个指头就行，这就行。嗯、这可做成功了，快捞吧。嗯。 哥，这棵鱼上来了，那我提供、哦。你、哎、快拿进屋，好嘞。快吃吧。我们做红烧羊排，再撒上这个呃小香菜，味道肯定美味了。来吧，苏岩弟弟。嗯。做红烧大拇指呀！ 那不挺好？来吧，小姨子。姐夫，这红烧羊排简直适合我的胃。哈哈，那不挺好？嗯，这红烧羊排可味道美这个。 嗯，这红烧羊排骨头都香，这里还有红烧羊腩呢，羊腩更好吃筋道，来，嗯，嗯。